我们看在今天的上海体育场也是涌进了4万多名球迷来关注这场近年最受关注的上海德比。今天主场作战的上海上港队身穿的还是传统的红色的比赛服，做客的上海绿地申花穿的是蓝色的球衣，也是中超赛场上的一场红蓝大战。没错，本场比赛我们还是非常高兴邀请到前北京国安队的著名球员南方和我江文川一道来为大家共同解说评论。你好文川，观众朋友们好。这是主队上海上港队所排出的首发的阵容啊，跟我们赛前预计的还是完全一样，除了韩国的中卫金周荣因伤缺阵以外，埃里克森派出了目前所能派上的最强的阵容，而担任本场比赛的主裁判也是来自江苏的国际级裁判马宁，两位助理裁判王德新和曹毅，第四官员李盼。这两个队的队服让我想起了一半是海水一半是火焰。没错啊，势必拼的火花四溅。这是做客的上海绿地申花今天所排出的首发阵容。值得一提的是巴西的前锋12号保罗恩里克今天是坐在了替补席上，取而代之的则是希腊的后腰4号帕帕多普洛斯，这样阵型也从4-4-2变成了4-2-3-1。镜头也对准了上海上港队的主帅埃里克森，以前呢率领其他球队也多次参加过德比，比如说里斯本德比、罗马德比、曼彻斯特德比和广州德比。而且你看老头啊，红光满面。没错啊，我们看上海绿地申花队的法国籍的主帅吉洛，以前呢也是带领朗斯、索肖和波尔多等法甲的球队也是常年征战，取得过不错的成绩。今天毕竟是上海上港的主场，还是以红色作为主色调。这是两支球队所排出的替补名单。我们看绿地申花队这一边，12号保罗恩里克是坐在了替补席上，最近他因为有伤状态也不是很理想，所以今天吉洛把他先放在了替补席上，阵型也从4-4-2变成了4-2-3-1。澳大利亚的国脚17号卡希尔会一个人突在最前面。对，上这个4号帕帕多普罗罗斯呢，主要是为了增加他中场防守的力度。没错，上周末第八轮主场0-3输给了广州恒大，开场25分钟就被对方是连贯3球。对，那场比赛在赛前被称作是近年最弱的恒大来面对最强的申花，但即便这样，申花队仍然是0-3脆败。所以现在申花队也急需从失败的阴影当中摆脱出来。我们来看一下开场之后，申花队在前场的左路就获得了一个任意球的良机啊，20号王昀来主罚。他曾经代表上海的3支不同的球队是征战过顶级联赛，没错，打过19场德比，德比经验最为丰富的一名球员。我们看主裁判马宁啊，这真的是德比啊。今天我们看申花队的17号卡希尔，因为上一场比赛鼻梁骨折，那么这场比赛呢是带着护具来参加比赛。这刚刚1分多钟啊，在申花队主罚任意球之前，双方在禁区里面争抢位置发生了冲突。这场比赛的执法的难度啊，对于主裁判马宁来说也是可想而知啊。对，刚刚也是征询了助理裁判的意见啊，看怎么来判罚。卡希尔啊，对方孙祥，哎呦，孙祥这下够狠的。哦，刚才孙祥那下在俩人应该说手上都有动作，但是孙祥呢可能这个回身啊可能有一个抡拳的动作，是这个卡希尔呢，哎，给了卡希尔一张黄牌，孙祥的嘴上也是有动作的。像主裁判马宁在征询了助理裁判的意见之后呢，只是给申花队的17号卡希尔掏出了一张黄牌。说句实在话，如果说通过回放来看，我倒觉得一人一张黄牌更为合理。没错没错，这边孙祥啊是一点事儿都没有，孙祥是上海上港队的队长，
再看一下慢镜，我们再看一下这场球啊，从一开始就奠定了一个德比的调子。对，后面的火药味势必越来越浓。刚才其实孔卡这动作也不对。对呀、啊，应该是主裁判是让这个球应该放在哪儿，是他直接把球放在了边线啊，他这越俎代庖了。来看王云主罚左路的任意球，倒门前，哎呦，跟上远射，又被上岸的球员挡出来，莫雷诺拿球。刚才莫雷诺在禁区外一拿球啊，也是出现了四个上港队的队员进行包夹。没错，今天两支球队啊都是排出了4-2-3-1这样一个阵型。我们看一下申花队的这次进攻啊，卡希尔这个球没有顶到。确实这个面部受伤啊，对卡希尔多多少少还是有一些影响。没错，卡希尔在今年初也是率领澳大利亚队获得了亚洲杯的冠军，在四分之一决赛2-0打败中国队的比赛，个人是独中两元。那头球给你卡的。两支球队的首发名单赶紧给您做一个介绍。主场作战的上海上港队排出的还是惯用的4-2-3-1的阵型，门将是1号严俊凌，四名后卫，中后卫是5号汪佳杰和28号贺冠。贺冠今天终于是解禁复出了，之前第五轮在面对国安队的比赛肘击德阳被追加禁赛3场，今天是解禁复出。那左后卫32号孙强，右后卫4号王新超，双后腰6号蔡慧康和8号达维，打前腰的是10号孔卡，左边前卫21号于海，右边前卫7号吴磊，单前锋瑞典的外援9号海森。这是上港队的首发阵容。做客的上海绿地申花排出的也是4-2-3-1的阵型，把以前的4-4-2改成了4-2-3-1。门将1号耿晓峰啊，四名后卫，中后卫是赞比亚的国脚13号苏祖和3号李建斌，左后卫23号柏佳俊，右后卫2号熊飞，双后腰用的是20号王晕和希腊的外援4号帕帕多普洛斯。打前腰的是10号莫雷诺啊，原本他打后腰，今天呢是顶到了前腰的位置上。左前卫18号高迪，右前卫11号吕征，单前锋澳大利亚的国脚17号卡希尔。这是两支球队今天所排出的首发阵容。这申花队应该说受到伤病的困扰是更严重一些，包括他的主力的右后卫张璐，主力的左前卫曹云定都是因为有伤不能出场。现在还是申花队的进攻。21号于海大脚的把球向前来输送，3号李建斌背后的狠狠的头球的往下一砸。对，3号李建斌这个赛季呢是从恒大队1500万的身价转会加盟，2013年其实他就租借到了申花队踢了一个赛季，那去年呢恒大队又把他租到了河南队啊踢了下半赛季，这个赛季终于呢是正式转会来到了上海申花。来看一看上港队在前场获得的任意球，肯定是10号孔卡来主罚。孔卡目前是有过2次助攻，但是没有进球。不过他在上港队阵中的作用啊是不言而喻的，对，绝对的组织核心。看一看落点怎么样？前点，哎呦，这球啊，机会，海森的射门被门将。耿晓峰给挡出啊，这真是，确实耿晓峰这球真是拿身体挡枪眼睛了，真是啊。这球其实孔卡发这球的弧度很低，这球打的是很有想法。如果谁都没有碰到的话，甚至有直接弹进网窝的可能。哎，我们看这个球场上是不是、有些积水？对，有积水。之前可能有过下雨。我了解了一下，今天上海并没有下雨，是不是赛前向场地浇水啊？但浇水能浇这么多？也是哈。今天我还特意询问了一下前方的记者，今天上海是并没有下雨的。就看这个，咱们刚才看这个球走的线路，好像有积水。没错。你看，今天的这场德比啊，确实是非常的火爆。刚刚我们也介绍了，职业联赛从1994年创办以来。22年以来，这是第31场顶级联赛的上海德比，而申花队在德比当中啊成绩最好，他打过23场德比，12胜7平4负。最近的一次输球要追溯到10年前，2005年4月，当时中超第6轮他客场0-1输给中邦，这是刚刚的海森近距离的射门。对，海森目前在射手榜上呢是高居第二，
有五个进球，不过最近这几轮啊还没有能够得分，目前排在射手榜的应该是并列的第二位啊。进球最多的是鲁能队的阿罗伊西奥，进了七个球。上港队啊，之前是参加过九场德比啊，四胜两平三负。不过在面对申花队的比赛啊，上港队一共是打过四场，两平两负，还没有赢过球。嗯，也可以说，其实这场比赛应该是近些年最火爆的一场了。对，这几年啊，上海滩虽然有三支球队啊，申花队、上港队、申鑫队啊，但是成绩啊都不是特别的尽如人意啊。对，这球又是在卡希尔身上的犯规，主裁判马宁又掏出了一张黄牌，领到黄牌的应该是四号王春超。哎，啊，这是背后的一脚铲球，是铲到了卡希尔的小腿上。没错，四号王春超目前是有三个助攻，上一场比赛面对绿城，他还是担任的中后卫。这一段上港队的中后卫的位置上呢，因为伤停的原因啊，也是一直阵容不整。来看一看申花队前场左路的这个任意球，距离球门是36米开外，旋到门前，第一点还是上港队先投球解围。这球想塞一个身后，被上港队阻截下来。嗯，达维的反击，达维的转移，这球传的稍微大一些，恩卡没有拿到皮球。相对于上海绿队申花来说，可能他中场的一些组织过度更需要20号王晕来进行。是，哎呦，这球漂亮，高迪扑的也非常漂亮。对，严俊凌也是国门，是第三国门啊，扑出了18号高迪的一脚左脚远射。对，这球也是高迪啊，在禁区前啊，然后起左脚的凌空打门，这球打得还真不错，很有质量啊，部位吃得标准。但这球我们看啊，左脚一停，调整，半侧身的凌空打门，难度很大，而且奔着死角就去。这球应该说严俊凌的注意力也是非常的集中。是的，这个赛季目前高迪还没有能够取得进球。角球开起来到后点。找的是应该是苏祖这个点。是的，苏祖身材很高大。这球是王晕用阻挡犯规阻挡了孔卡的进攻。十号孔卡示意对方有一个肘击。你这开场才11分钟。嗯，这目前是主裁判马宁亮了两张黄牌。对，这场比赛黄牌数有可能会突破两位数吧。有可能，对吧？对，而且有可能会出现红牌，这个我们都要拭目以待。所以这场比赛啊，上海德比，引人关注的程度非常之高。刚才吴磊拉到左侧，这个球裁判是不会吹的。嗯，双方在中场也是寸土必争。好球啊，海森的脚跟传球，王春超，好机会！哎呦，哎。包抄的非常漂亮，这球啊，我估计可能就是于海，又是于海，因为于海是在就是从他那个位置往前插这个前点啊，已经进了俩球了，没错啊，他那个应该是一个于海的位置。这个球主裁判还没有鸣笛。嗯，目前于海在联赛进了三个球，至少有两个球是这样的一个位置打进的。对，因为他是打在了左边路，一旦右边路，你比如说吴磊的传中也好，还是这个王春超的传中也好，他经常是大范围的插到前点，是他这么一个大范围的穿插呢，就给跟他的人造成了极大的困难。没错，一旦他抢到前点这个落点的话，拿这个左脚一蹭，就很容易形成进球。所以刚才这个球啊，申花队门将一号耿晓峰又立功了。对，今天是连续两次救险。没错，哎，这时候上港队的一名球员呢是受伤倒地了，应该是他们的四号王春超。刚刚就是右路传中的这名球员，可能是刚才在传中的时候，对方在封堵的时候，是不是有一个身体上的接触？对对对。我们看，一直是捂着脚踝这个部位。嗯，这场比赛确实上来就拼得火花四溅。我们再看这球啊，应该是三号李建斌这么一铲啊，他在落地的时候可能是。哎，看这球没办法转身，再敲到左边。
红卡准备再抽传，被对方给封挡出来，申花队反击了。卡希尔，莫雷诺，这球传不上去。今天十号莫雷诺从后腰的位置呢是顶到了前腰的位置，阵型也从442呢改为了4231，这给莫雷诺组织进攻的任务包括射门的担子就更重了。而且啊，看以往如果说莫雷诺打后腰的话，其实莫雷诺踢得挺累的。你还得回接拿球，真是啊，中前场你还要有突破，有传中，有传球。你所以说呢，如果说莫雷诺打一个前腰的话，可能对于他来说可能会稍微的节省一些体力。是这样。刚刚是17号卡希尔的一个回传，莫雷诺中场控住球啊，身材非常高大，1米92，12年的夏天呢是以900万美元的身价转会来到了申花，哥伦比亚的国脚。20号王晕，这球挑传没有人去接，对，这球是跟同伴没有配合好，这球。这个持球人的本意呢是想让同伴有一个前插，是，但是同伴呢更想可能是回接，是不是打一个撞墙式的配合。没错，刚刚是上港队的中后卫5号汪家杰也是吃到了一张黄牌，这样目前呢双方的黄牌数加一块是耿晓峰也吃了一张，那一共是亮出了4张黄牌了。这黄牌的密度啊确实比较大啊，刚刚可能镜头都在当时没有及时的跟上，事后才补上的这个字幕。那黄牌数现在双方的应该是各得2张了。吕征，速度非常快的北京籍的球员。啊，这个赛季吕征呢也是以1800万的高价从山东鲁能队转会加盟了上海申花。今天的场上大家可以关注一下双方的各一名球员，上港队的32号孙翔和申花队的20号王晕，真是见证了所有的上海德比。在02年的3月9号，第一次的上海德比，正是这两位球员的职业生涯顶级联赛的初次登场。到现在13年过后啊，他们仍然在这场非常引人关注的上海德比当中啊，作为各自球队的首发，非常让人值得尊敬的两位老将。赛前申花队的主帅吉洛也谈到啊，不会派人去死盯红卡。但是上一轮申花队0-3主场脆败给广州恒大的比赛呢，一大部分原因啊就没有盯住对方的高拉特，对，镜头对准了吉洛。这位教练员60年2月9号出生，55岁啊，他比较擅长带年轻的球队去取得一些好的成绩。我们看开场这段时间啊，绿地申花队的阵线还真没有往回收，对，往前压的是比较大的，打了一个对攻战。所以下半时的比赛，根据场上的比分跟形势的变化，我想申花队的主帅吉洛肯定会换上12号保罗恩里克，又一张黄牌，又是一张黄牌。吕征，不过这球啊，如果有慢镜头啊，其实大家可以看一下，这球吕征铲球的一刹那，吕征的左脚啊，抬得有点高了。是，如果有慢镜头的话，我们可以看一下，你看一下啊。啊，是吧？确实是，左脚是踹到了对方的小腿上，我们再看。你看，确实这个动作肯定要吃牌了，这是个伤人的动作。对呀、啊，你这球你的左脚抬那么高，就等于你完全不是奔人去的。没错，哦，直接红牌罚下，直接红牌罚下。这个动作是恶意的蹬踏对方的8号达维。这球，上半时的17分钟啊，11号吕征呢是吃到了一张红牌。这球可能裁判啊，可能看得比较清楚。这球看的直接是奔对方的小腿去了。对，就不知道达维还能不能继续来坚持比赛。这个球给红牌，从慢镜回放来看，应该也不为过。对对对。吕征是显得相当不满意啊，他感觉这球你给我一个黄牌就完了，怎么还给我一个红牌了？但你这球是在对方的半场，你用这种出球的动作的话，完全没有必要。就是啊。你这球，你如果说你这个双腿擦着地皮出去，把球给铲出了边线，绝对是一个好的铲球。是的，但你这球，你很明显你左脚已经抬得很高了。这样上半时打了还不到一半的时间，申花队不得不以少打多。对，
这个犯规啊，主裁判马宁来亮红牌应该是完全可以理解的。如果这个球再不掏红牌的话，那后面双方的场面有可能就难以控制了。而且你这个红牌得的本来是比较势均力敌的场面，但是一得这个红牌，肯定这个就这个胜利的天平啊，咱不能说肯定上海上港胜利，但是胜利天平已经偏向上海上港，场上的平衡早早的被打破。所以这个时候上港队身上背着黄牌的球员，五号汪佳杰，四号王晨超，要千万小心。只要你动作稍微过大，主裁判很可能给你亮第二张黄牌，把你红牌罚下。这刚刚这个犯规又是来自五号汪佳杰，很危险。他和卡希尔啊有一个身体的冲撞，但是这次犯规不是很明显。上一轮比赛，上海上港队在客场1-1是战平了杭州绿城啊，当时埃弗拉在82分钟才将比分扳平。但是那场比赛主力的左后卫孙强、主力后腰蔡慧康两个人呢，因为有伤，而且需要轮休，是并没有随队啊去杭州来参赛。这个时候我们看到上海上港队啊是要换人，是不是达维无法坚持了？23号傅欢出场。替下了王申超，四号王申超，看那个球，是个角球。刚刚这次换人呢是在右边后卫位置上的一次更换，傅欢替下了四号王申超。王申超刚刚身上已经得了一张黄牌，看来啊，埃里克森真的非常的有经验。对，他不想，因为本身后防线呢，他防守压力就是比较大的。毕竟这个时候申花队已经先吃到了一张红牌，那等会儿如果王申超再有动作比较大的犯规，很有可能被出示第二张黄牌。有些时候啊，就是当裁判给一方亮出红牌之后啊，肯定会对另一方啊稍微严一些，或多或少都是有这样的一个感觉啊。对，这是人之常情。来看这个角球，申花队右路开起来，第一点顶到莫雷诺，来自于10号莫雷诺啊，身高1.92米。本赛季他已经为申花队是打进了3个球，上个赛季他是27场联赛的出场，8个进球和4个助攻。王申超是因为受伤，也是受伤了。这个四号王申超的右脚踝被铲伤，不知道后面的比赛还能不能下一场来继续坚持。来看王晕那个角球，也是发了一个前点，莫雷诺顶到啊，对方是五号汪佳杰进行了干扰，所以使得莫雷诺的这个球呢是没有能够顶好。这个赛季的上海绿地申花队应该说开局相当的不错啊，主场6-2大胜申鑫，客场1-0击败富力，主场1-0又击败天津啊，获得一个3连胜的开局。那之后他们客场0-2不敌国安，主场2-2平重庆，客场1-2不敌河南，3轮不胜。而在第7轮，他们主场2-0击败了杭州绿城。那上周末的第8轮，主场0-3不敌了广州恒大。那这个赛季申花队的目标是保六争三。这是李建斌背后的撞人犯规，这个黄牌又先拔出来了。其实都不用等到全场，我觉得你现在就可以算有多少张了。现在得有5黄1红，现在5黄1红。现在比赛刚来到上半场的一半，真是啊，看看上半场能不能就凑够这个10张这红黄牌，真是有可能啊。在咱们印象里应该肯定是火爆，对，但是没想到这么火爆，让我们依稀看到了2002年和2003年当时申花队和中远队啊最火爆的上海德比。这个球距离球门是26米。上海绿地申花也是排成了一个，应该是4个人的人墙。这个球我怎么感觉孔卡会选择直接射门？对，这球肯定是到了孔卡的这个射程范围之内。而且毕竟他现在没有进过球啊，这个赛季代表上港队只有2个助攻，没有进球，很可能选择直接射门。因为孔卡在恒大队效力2年半，一共打了100场比赛，是进了53个球和35个助攻，效率非常惊人，太高了。看看
看孔卡怎么来处理，果然是直接射门，炫象进门柱啊，没有控制好，稍稍的偏出了。这球啊，我感觉好像是打在了人墙的头上。对，孔卡也是这么认为的。我们看一眼啊，应该是啊，王云蹭了一下。对，从这个门后的机位啊，这个慢镜回放非常的清楚啊，但是裁判员没有看到，这样呢，应该上港队获得的一个角球啊就没有了。卡希尔的头球摆渡，准备交给高迪。现在吕征被红牌罚下之后啊，应该是把这球啊，卡希尔来往右侧来拉吗？王云也过多的往右路靠了靠。嗯，那就只能变成单后腰了。二十号王云需要补十一号吕征这个右前卫的位置。现在咱们就看啊，卡希尔还是顶在最前面。哦，穆雷诺回来了。穆雷诺回来了。穆雷诺回来之后，王云是打到了右边路，就形成了一个四四幺。对，卡希尔还是顶在前面。说呢，单后腰，只能减少一个前腰。对。上半时比赛过去了25分钟，场上的比分是0-0。不过在第17分钟的时候，申花队的右前卫十一号吕征，伤人犯规啊，被红牌罚下。作为一场火爆的同城德比，需要具备不少的元素啊，比如说漂亮的进球啊，火爆的场面，红牌和多张的黄牌。对。现在红黄牌都已经出现了，火爆的场面也已经是屡见不鲜，就等着漂亮的进球了。有时候还会出现绝杀啊。对，来看23号百家俊的界外球啊，这个身高只有1.64米的左边后卫，跟莫雷诺比啊，这矮了快30公分了，又得套牌，又要套牌，给了23号百家俊。这球是一个战术性的犯规。是，可能细心的球迷还记得去年的上港主场打申花的比赛是1-1平，当时双方呢是各得一张红牌，百家俊和对方的杨世元是各得一红，就是最后关头吃到的红牌。今天主裁判亮出的第6张黄牌，另外还有一张红牌，6黄1红，比赛打了26分钟。看看双方谁能率先打破比分的平衡。当然目前上港队场上是多一个人啊。对，这个赛季的上港队也是开局让人眼前一亮啊，接连的击败江苏、申鑫和富力，取得3连胜。那之后呢是2连平，战平了天津和北京国安，然后又2连胜，2-1击败了重庆，3-0大胜了黑马河南，上一轮呢1-1战平了绿城。其实那场比赛平得比较悬啊，最后的10分钟替补登场的埃弗拉将比分扳平，否则不败的金身也要被打破。没错，就现在他只领先恒大队1分，在积分榜上是微弱的优势来领先。对，那场比赛上港打的是比较艰苦。是，他有些球员是轮休啊，刚刚我们介绍了32号孙翔和6号蔡慧康两个人没有随队去杭州。所以这场比赛上港队要想保住目前领头羊的位置啊，一定要从申花的身上来全取3分。明天恒大队是坐镇主场来面对上海申鑫，我想这3分是没有任何问题的。看这个球传到门前，没有自己队友的包抄啊，这7号吴磊。对，这个球中路就一个点，海森在包抄。对，而且这个球啊，吴磊是横扫进去的，球速比较快。如果说这个球如果说在后点有一个同伴包抄的话，可能会形成一定的威胁。是，吴磊呢也之前不久刚刚打破了本赛季联赛的进球荒，目前孔卡还没有能够取得联赛的进球。
这场比赛对于上港队来讲，确实人员相对的是比较齐整，除了韩国的中卫金钟荣仍然因伤缺阵以外，像孙祥、蔡慧康在上一场轮休之后呢，都已经归队，包括中后卫杨博宇也已经伤愈，而禁赛三场的年轻的中卫贺冠也是解禁复出，可以以一个比较完整的阵容来出战，包括从绿城队2000万引进的中卫石科也已经伤愈了。左路转起来，门前耿晓峰还是非常稳健的将球摘到。那耿晓峰是去年从鲁能队租借到申花队，今年呢是以1300万的身价正式转会来到了申花，今年他是并不占内援名额的。这个时候我们看申花队一名球员又受伤倒地了，是23号柏佳俊。柏佳俊以前也是从上海东亚队出来的球员，对，又一次是面对雇主。2012年呢，他从上海东亚队租到申花，2013年正式转会。去年呢，在面对老东家的比赛呢，就很火爆的吃到了红牌。埃里克森非常有经验啊，把球员呢叫到场边，赶紧来面授机宜几句。埃里克森以前在带本菲卡的时候要打里斯本德比啊，带领拉齐奥的时候打罗马德比，对，带曼城的时候打曼彻斯特德比，带富力的时候是打广州德比，对，经验太丰富了。现在又参加上海德比，现场球迷应该还是更多的在支持上港吧？对，这毕竟是上港队的主场啊。之前可能申花的球迷也是，发出这个口号说想把八万人体育场变成申花的主场，但是从现场来看呢，还是以红色为主。对，埃里克森啊，经验极为丰富的一位老帅。不过这个上海绿地生活毕竟在上海这么多年了，对，有一定的群众基础。没错没错啊。唯一的一次顶级联赛的冠军呢，也是1995年。在范志毅他们的率领下，在徐根宝的率领下所获得的。后来2003年末代甲 A 的冠军呢，是在2013年呢是遭到了剥夺，所以他现在胸前只有一颗星。又有申花队的球员呢是受伤倒地了。再看莫雷诺，其实这球啊还踢到了对方七号吴磊的这个小腿上，但是莫雷诺自己受伤倒地了。上半时比赛31分钟了，比分还是0-0。除了进球啊，其他的所有的德比的元素啊都已经出现了。哦对，还有点球，看看等一会儿会不会有没有出现点球啊。这个赛季上港队的主场是非常出色的，4胜1平。打进10球只丢4个球，唯一的平局呢是被北京国安队获得的。对，那申花队在3个客场呢是1胜2次啊，最近2个客场都输了，输给了国安和输给了建业。看这个球，哎呦，头球摆渡，但是后点呀、没有高点。嗯，包括达维在本方的角球区附近，踢到对方的右后卫2号熊飞的腿上，出了边线。达维作为后腰，在场上这种对中前场的衔接和梳理的作用是非常重要的。等于这个队有双核啊，是后腰达维啊，前腰孔卡，就像以前的长春亚泰队的杜振宇和王栋一样。这个17号。卡希尔啊，在场上是一个面具侠的这样一个造型来出现啊。上一场和恒大队的比赛呢，是鼻梁骨折啊。这是个79年出生的老将。他进球之后的标志性的动作就是来拳击这个脚膝盖。对。所以申花俱乐部方面也非常希望能在上海体育场出现，戴着面具的卡希尔来拳击脚膝盖。这一幕是申花球迷啊异常希望看到，那意味着申花队的卡希尔进球了。34米开外的任意球，20号王晕来主罚。
历史上上海德比次数最多的球员。打进去，不错。哎呦，这球啊，这球其实可以选择直接攻门啊。他是想直接攻门，刚才是应该是四号帕帕多普洛斯。对，你看这个反击，莫雷诺，这是大长腿，真是啊，这两步给逮回来了，紧赶两步把这个球给端回啊，非常漂亮。今天，一方面他一开始打前腰，之后呢，由于吕征的红牌罚下，这样莫雷诺身上的担子成倍的增加。对。哦，这球没有吹罚犯规。哎，这球啊，多多少少这个四号帕帕多普洛斯啊，有一个这个阻挡的动作。没错，那帕帕多普洛斯这是希腊的国脚，参加过2010年的世界杯和2012年的欧洲杯。这脚远射，打得太急躁了。这球其实王军啊，往这个门前看了看，嗯，确实就是一个高迪还在后点，对，没有太好的传球线，只能选择自己射门。刚才那球啊，是帕帕多普洛斯啊抢到这个点了，嗯，但是在身体冲撞的时候啊，这很明显这个身体重心已经失去了。对，王晕是83年的3月28号出生，我们想一想，他第一次的顶级联赛的亮相。第一场上海德比，02年3月9号，那个时候他还差半个月才年满19岁，啊，现在呢他已经是32岁的老将，见证了整个上海德比的全过程，对，亲身经历啊，而且看这个身体保持的还是相当的不错，对，遥想之前的上海德比啊，2002年、2003年是最为的火爆，2002年3月当时第一场，申花队呢在主场是0-2不敌了。中远，因为当时中远的阵中有几名是申花的旧将，所以也特别的引人关注。那个时候中远的实力比申花还要强。嗯。上座率最高的一场德比呢，是在2003年的7月16号，当时中远2-1主场击败申花，就是在上海体育场，有50,000多人涌进了球场来观战，这也是上海德比史上的一个最高的上座记录。当然今天不可能超过，因为票只能卖44,000张。想买还没了。对。这双方上半时还没打完啊，感觉这个体能消耗就像下半时都打了一半一样。相对于两队来说，上海绿地申花消耗的更大一些。对对对，因为现在少打一人。其实最近的一周啊，申花队主帅吉洛没有安排大运动量的训练课，证明这一招是非常对的。嗯。因为德比的体能消耗太大，再加上现在场上少一个人，对体能要求更高。好，孔卡的传球，嗯，传给乌雷，传起来后点，嗯，但是后点没有同伴去包抄，达维拿到球，还有，看看还是孔卡，没有塞进去啊，孔卡也是，哎。给孔卡亮了一张黄牌，这球可能之前孔卡是不是投诉对方有手球？对，但是那应该是一个无意手球啊。但是孔卡为什么吃牌呢？你再看，哎呦，啊，回身给了一巴掌。对裁判的不满就发泄在了对方球员的身上，对，这是不应该的。刚才孔卡是在投诉，但裁判没吹。紧接着一看对方的球员要往上追这个球啊，回身一巴掌。对，这是主裁判马宁今天所亮出的第7张黄牌，另外还有一张红牌。莫雷诺左脚的远射。这个球啊，还是距离自己太近了，原地并没有任何的一个带球和助跑，直接的拔脚远射。对，重心有点靠后。对，身体有一个后仰。嗯，也没有是压住球。对。这场比赛不愧是13年以来最火爆的上海德比，现场的坐席啊，真是坐得满满当当啊。原本没有开放的球门后的看台，据说有一部分都开放了。
这场比赛上多路我觉得应该是你敢开多少看台我就敢坐多少人，确实是这样啊。现在可能这个票有钱都买不到。嗯，达维的远射，嗯，这球也是没有压住，是高出了横梁。八号达维在本赛季目前呢还没有为上港队取得过联赛的进球啊，2012-14年他连续3年效力广州富力，每年都有2位数以上的进球。上个赛季他27场比赛是进了14个球。这个海森的门前的感觉还是相当好的。对，海森上个赛季呢是19个进球，在射手榜的高居第三，也是这个赛季上港队唯一留用的一名老外援，其他的全部更换。看看达维内部直塞，吴磊又交换给达维，布都得给蔡慧康啊，这球挺大了，还好。停球组织不是蔡慧康的特长。嗯，这是苏祖的解围。对，苏祖这个身高在禁区内还是有一定控制力的。没错，1.89米。嗯，达维佯装要射门啊，但板球是分给了左边的队友。今天我们看左侧32号孙翔上的比较少，嗯，更多的精力啊放在了防守当中。绿地申花在少打一人的情况下，我们看啊，全线已经回收到半场了。对，因为上半时比赛所剩的时间已经不多了。对，既然这个人员上有缺失，还是这个以稳守反击为主。是，这场比赛对于客场作战的申花来讲，能打平的话也是完全可以接受。对，而且你现在是少打一人啊。嗯，今天晚上除了7:45开球的上港与申花之战以外呢，7:35有2场比赛上半时已经结束了。杭州绿城0-0和贵州人和打平，石家庄永昌1-0领先重庆力帆。对，你别看石家庄是升班马，嗯，他的主场这还行，还真不错，确实不错。嗯，而且打力帆的比赛那绝对是一场保级大战。对，绝对是上赛季中甲联赛冠亚军之间的比赛。对，这绝对是一个6分之战。对，目前双方的得牌数呢，上海上港队是3黄，绿地申花队是4黄1红。二桑复欢上半时打了一半呢，就换下了因伤下场的4号王申超来担任右边后卫，也是国奥队的球员。对，复欢速度挺快，是助攻能力挺强的，他上赛季是右边后卫的主力。嗯，达维拿球打范围的转移，给到21号于海。嗯，现在于海和这个吴磊换了一个位置。对，这边23号傅欢拿球，于海，哎呦，生切啊，差点切进去。这球啊，我们看李建斌的位置啊，还是选择的不错，不错。嗯，没有把这个于海内切的这个线路给露出来。嗯，线路卡的是很准。申花队的防守其实在上一轮打恒大的比赛也是暴露出了不少的问题。嗯，这几天啊，想必申花队的主帅吉洛在这方面是做了很多的考虑和做出了针对性的部署。左路起球了，45度的吊钟下来，还是上港队拿球。嗯，最后这几分钟上海上港形成了对上海绿地申花的围攻之势。现在申花队是苦苦的在支撑，现在基本上只有招架之功，没有什么还手之力。这是一个背后撞人的犯规，吴磊撞到了王晕，给牌吗？裁判看架势是不想给。这个动作反正也不是很大，你看啊，背后的一个撞人动作，可给可不给。有的时候我们形容比赛发红黄牌多啊，就主裁判像发扑克牌一样，掏出了众多的红黄牌。申花队的主帅吉洛
他2013年曾经率领波尔多队拿到过法国杯的冠军啊，也是把原本实力不强的球队能够带成一个杯赛的冠军。头球摆渡进去，穆雷诺没办法转身啊。这球解围不远，挺危险的。23号百家俊背后撞倒了8号达维。百家俊身上可背着一张黄牌呢。孙祥的传球啊，想塞到肋部的身后，对方的右后卫2号熊飞把球阻截下来。申花队确实场上的阵容不整啊，对他真的有影响。如果右后卫能有张璐啊，左前卫能有曹云定，这个实力呢还会有进一步的提高。现在比分是0-0，看看申花的主帅吉洛怎么来考虑吧。我想12号保罗恩里克要出场的话，那得等申花比分落后再出场。看看吧，因为这个现在这个阵容呢，我觉得还可以，因为现在毕竟人员缺失嘛，可能再看看吧。4-4-1这样一个阵型就是没有前腰。对，因为你现在你少打一人，你现在只能是跟对方先耗着。对，有可能在比赛的后半段，你比如下半场后10分钟、15分钟，看看能有没有一个你说通过一段猛攻能收到一个好的成效。对，但是你的现在的问题是你不能失分。是，先失分的话，那对于申花队来讲就是噩梦，基本上搬不回来。对，非常困难。红卡。交到左侧，孙祥的传中。上港队的传中啊，打的落点都是比较低的。特别是左路的传中啊，今天质量不是很高。右路还出现过高质量的传中。上半时补3分钟啊，那开场之后，1分多钟那个角球啊，就争执了半天啊。还有那个红牌啊，对。现在孔卡的位置呢有些回收，对方没有拉倒，跟海森这个配合没有打起来。6号蔡慧康交给孔卡，好球传给吴磊啊，这个球吴磊的传中弧线太高了。是啊，所以今天上港队在上半时啊，左路的传中啊真的是质量比较的差。尽管在上半时的后半段，吴磊和于海是有一个换位。对，这个换位之后呢，就等于这两个人，都有传中，还都有往里内切能打门，这么一种战术配合。对。上半时的补时已经1分钟了，达维，啊，左侧吴磊追到皮球。飞进去，顺势的射门，海森的一个攻门。海森已经有几场没有能够取得进球了，这场尤其还在主场。是啊，还是同城德比。对，更想进球。对，这场比赛如果说因为自己的进球拿下同城德比来说的话，可能怎么说呢，能一扫颓势。没错啊，刚才是13号苏祖的犯规。上港队方面对于这场比赛啊，并没有增加取胜的奖金。大家都说这样的比赛根本不用去动人，不用以奖金来刺激球员去拼命，没问题，大家肯定是120%的去努力。对，因为国内球员都知道它的重要性。对，但你看这场比赛，连外援都知道了。是啊，外援都特拼。对，距离球门23米开外啊，在禁区的左路，上港队获得了任意球。对守门员耿晓峰来说是个考验。上半时耿晓峰至少有2次救险。现在一是吴磊，还有一个孔卡都站在了球前。又倒地了，蔡慧康。蔡慧康和对方的3号李建斌。看一下慢镜啊，哎呦，这一推，这也应该是个吃牌的动作啊。
李建斌之前身上背着一张黄牌了，如果没有的话估计得给他一张。他这意思是你别往里挤了，一把就把蔡慧康给推倒了。平时这一下根本也推不倒蔡慧康呢，顺势也就倒地。看这个球是不是感觉像孔卡，因为刚才摆球的是孔卡。对，应该是孔卡来主罚，没有越过人墙。嘿呦，哎呦，百家就有红牌，红牌，两黄变一红啊！申花队被罚下第二人，这场面就有点难以控制了啊！申花队只剩九个人了。百家俊是连续两年的德比啊，都吃到了红牌。哎呦，这个动作呢，至少是要吃黄牌的，没什么问题。太凶狠了。头脑发热，心态失衡。连续两年在申花队客场打上港的比赛，百家俊全都吃到红牌，不知道明年能不能上演一个红牌的帽子戏法。这位91年出生的小个子的左边后卫，头脑还是应该再冷静一些啊。可能自己也哭了。可能对于上场来说啊，双方的积极性调动的不够。但是你对于这种情绪的把控来说，上海上港可能比上海绿地申花的球员做得更好一些。没错没错。有些动作确实，做的动作你怎么说呢？你说这个球吧。确实你铲到了对方的脚上，是裁判给你黄牌你也没得可说。没错，卡西尔把面具都摘下来和助理裁判来沟通一下。吉洛可能觉得也是大势已去了，尽管比分是0-0，下半时9-11，很困难，太困难了，怎么守住呢？刚才被踹倒的是23号傅宽，可能发完这个定位球就应该是结束上场比赛了。对，因为时间已经来到了快到51分钟了。是，那上半场比赛等于申花队吃到的是5黄2红，上港队是只有3黄。再看啊，这个动作没有问题啊，肯定至少是一张黄牌了。怎么这么不冷静？身上有黄牌了还做这么大的动作？像现在上港队在上半时临结束前呢，还有一个禁区前直接任意球的机会。对，这个点对于孔卡来说是他的比较熟悉的地点。对，左脚是正合适。上半时在这个位置曾经有过一次主罚，但是碰到了任翔的头上改变的方向，但是没有获得角球，裁判员是有一个误判，这退的任翔的距离不够啊，至少差1米呢。是百家俊被罚下来，下半场应该是有一个调整的。对，这左后卫怎么办？哎呦，这球进了，一个反弹球，1-0。上半时的伤停补时的第7分钟啊，孔卡利用一个任意球啊，敲开了申花队的球门。那这样的话，这场比赛应该说申花队不出意外的话是必败无疑了。对，9-11，现在0-1落后。0-1落后，少打两个人。对啊，你还得腾出手来进攻。是啊，这太难了。这样，孔卡终于是打破了转会到上海上港队以来联赛的进球荒。打到第9轮，攻进第一个球。我们看这球啊，是不是有个变线？有变线，然后再反弹。我们看一眼。再看啊，因为。从这个角度来看，这球啊，孔卡是选择了一个远角。是，这球应该说耿晓峰啊，可能有提前一个移动。没错，他判断可能会不会打近角。对，绕过人墙打近角，往中路移动了一下，但这球可能场地也比较湿滑。是，一旦有弹地之后，这个球速比较快。我们看申花队的助理教练啊，毛义军，看来是对于裁判员的判罚是抗议啊。对，这上半时比赛现在已经结束了，主场您现场直播本赛季中超联赛第9轮的这场焦点之战，上海上港队主场迎战上海绿地申花队，双方下半时的比赛。上半时的比赛双方争夺可以用近乎惨烈来形容啊，出现了红牌黄牌，多次的犯规，多次的冲突啊，包括最后的这次任意球的直接破门。
目前上港队1-0领先绿地申花，申花队少打两个人啊。上半时11号吕征和23号柏佳俊，一个右前卫，一个左边后卫呢是吃到红牌被罚下。而上港队目前呢还是一个完整的11人的阵容，只有3名球员吃到了黄牌，5号王佳杰啊，4号王申超，包括10号孔卡。而且4号王申超上半时比赛因伤已经被换下。看一看申花队的主帅吉洛在中场休息的这15分钟啊，是怎么来给球员进行战术布置和心理上的调整的。目前的比分是1-0，主场作战的领头羊上海上港队领先，而且场上多两个人，形势啊对于上港队来讲非常的有利。看看申花队这样一个站位吧，申花队好像变成了一个3中卫啊。您开场时候这个站位呢看的是非常清楚的，是8号达维啊，今天上半时的表现应该说也是可圈可点。而10号孔卡终于利用任意球呢打破了自己在上港的进球荒。好，双方下半时的比赛已经正式的开始。上海上港队呢还是保持上半时这样一个正常的阵型4-2-3-1，而一球落后啊少打两人的上海申花队应该是变成了一个3后卫的阵型，应该是一个3-4-1，但是8后卫扛得住吗？但就像我们中场分析所说的，比分是0-1，丢一个球丢两个球丢3个球都是拿不到积分啊。刚开场就是一次越位的传球，现在应该说申花队也是到了一个最困难的阶段啊，看看场上的这9名球员怎么能让球队啊来度过这样一个困难的时期。上港队大范围协商传到左侧啊，给21号于海。下半时一开场，于海呢还是回到了左边前卫的位置，吴磊在右边，孔卡肋部的一个直传，对对方应该是一个半人的犯规。18号高迪，高迪在上半时有过一脚远射啊，那是唯一的一次申花队射正目标的攻门。上半时的那个失分，门将丁晓峰呢也负有一定的责任。看这球，反弹球进了。蔡慧康2-0，蔡慧康居然进球了，也确实赶上点了。下半时开场才2分钟，上港队已经取得了2-0领先。你看阿里克森乐了，现在终于可以露出笑容了，这场德比应该已经胜券在握。再看一下孔卡左路的任意球，球速非常快，是这球还是个乌龙啊，是4号帕帕多普洛斯的一个乌龙。好，这球啊，苏祖啊，是我们看拿这个脚腕算是碰了一下这球。是，我们看这个四号，这球帕帕多普洛斯想躲都躲不开了，对，完全没有反应。是，这没办法，这不赖他呀，这是一个乌龙。哎呀，比分是变成了2-0啊！希腊国脚帕帕多普洛斯的一个乌龙球啊，帮助上港队将比分扩大成了2-0。那这位希腊国脚他具有澳大利亚的国籍，所以他的地位很特殊啊，他同时是一个亚洲外援，所以他和卡希尔啊可以同时出现在场上。下半场这么早的丢球啊，也预示着这场火爆的上海德比可能悬念不大了。对，上港队应该是稳操胜券了，那这也意味着上港队将在球队历史上第一次来击败申花队。之前在中超联赛，因为上港队才打了2个赛季嘛，4场交手是获得了2平2负。上个赛季呢，2场比赛双方都打成1-1。在上港队的主场那个1-1，刚刚我们讲到了，双方是各得一红啊，就有柏佳俊和对方上港队的杨世元。那在2013赛季呢，当时上港队是主场0-1，客场1-2。被申花队双杀，
而莫雷诺呢，在两场比赛也都取得了进球。那目前在上海德比的进球的排行榜上啊，莫雷诺是进球最多的，他进了7个，王晕和恩里克是各进6个，吴磊也进了6个。今天上港队看来是可以创造历史了，利用这个赛季自身实力的显著的提升，在主教练埃里克森的统帅下，可以取得历史上对申花队的首胜。我们看啊，这个李建斌啊，可能多多少少也有一项伤，走路一瘸一拐的。对。所以现在申花队啊，也是这一段受到伤病的困扰，对他的成绩啊，也是有了一定的影响。他现在4胜1平3负，开局就是获得了3连胜，等于最近的几场比赛是1胜1平3负。熊飞也是顶替主力右后卫张璐来打右边后卫的位置。上港队尽管在中后卫的位置上也是缺兵少将，但是他的板凳厚度啊是比较的深啊，就他的主力中后卫的配置应该是韩国国脚金周荣加上国奥的球员石科这两个人，但石科赛季前就受伤，到现在也没出场。金周荣呢，也是几轮之前呢就受伤回韩国治疗，现在呢是用后腰汪家杰加上小将贺冠来打中后卫的位置，特别是小将贺冠还是表现得不错，能传个反向和队友呢没有能够形成默契。现在对于上港队中前场的这几位大牌的内外援来说啊，是在进球榜上增加数字的一个好机会。长庆要上，王长庆要上场了。长庆要上场，我估计可能也是打的一个边后卫的位置吧。对。今年他应该说出场的机会是不多的。是上港队拿球，场上球迷听见嘘声了吗？现在是嘘声吧？好像是。那还是申花球迷的人数不少，毕竟这么多年的底蕴啊，那是上港队暂时无法比拟的。现在上港队啊，必须是以压倒性成绩上的优势，来抢夺申花队原有的这些老球迷。对。我从这个镜头来看，应该是红色的海洋，是上港队的主场。可能申花的球迷都在主机位这一侧的看台上。这个身后的4号帕帕多普洛斯的拉人。哦，这是一个背后的犯规，8号达维。这4号帕帕多普洛斯是本赛季的第二次首发，今天是打这个后腰的位置。现在等于好像莫雷诺顶在了是前面。哎，那卡希尔呢？卡希尔的位置有些回收。对。这个赛季的申花队呢，是留用了上赛季的2名老外援。看这个球，吴磊塞身后，打门，球进了，3-0。这球是很明显，李建斌已经跟不上吴磊的节奏了。是。这个吴磊一个高速的前插。小角度的右起右脚打门，球是打在了远端的立柱上，弹进了球门。下半时的8分钟啊，7号吴磊攻进了本人在这个赛季联赛的第2粒进球，比分变成3-0。吴磊的进球数比往年要差了很多。是啊，上个赛季他一共12个进球，是本土的第一射手，这个赛季第7轮才打进第一球啊，第9轮又再得一分，这李建斌真的是追不上。对。补防回来的4号帕帕多普洛斯啊，这个铲球也没有封挡住射门的线路。是，这球是23号傅欢的一个传身后啊，
正好是打到李建斌的身后啊，快速插上的七号吴磊，小角度的射门，比分3-0啊，上港队彻底的锁定胜局。对，你所以说呢，三个后卫你根本扛不住，就是啊，那个漏洞太大啊。十号莫雷诺已经被换下，这场比赛大势已去，没有必要让莫雷诺再在场上拼命。那换上场的是哪名球员呢？啊，应该是七号王昌庆。等于这场上海德比啊，是打了半场就决定了胜局了。申花队的下一轮比赛，礼拜天是主场打贵州人和啊，这场球是必须拿三分的，所以让莫雷诺休息一下吧。我们看这卡切尔也急了啊，把那面具给扔了。看看在此之后上港队会不会继续扩大比分领先的优势，来一个得理不让人。这个赛季申花队留用了两名老外援，十号莫雷诺和十二号恩里克，引进了三名新的外援。哦，这球是卡希尔，卡希尔的犯规。卡希尔、苏祖和帕帕多普洛斯，这是三名新的外援。内援方面，像引进的张璐、邓卓翔、王晕、李建斌、吕征，也都花了不少钱，对，每个人都1000多万人民币。上赛季申花队只获得联赛的第9名，这个赛季他们是提出保六争三这样一个目标。尔桑复欢，这球和队友没有形成默契，吴磊前插了，他还横传呢。我想在后面埃里克森也会逐渐换下本队的一些主力球员，一方面呢也给对方留点面子，另外一方面呢自己的球员呢也要休息休息。之后上港队呢也会进入到一周双赛，下周二呢是足协杯第三轮客场对大连超越，当然这场比赛完全可以上一些替补球员。下周五的晚上8点就要客场来面对广州恒大，这场榜首大战，那上港队也是要为那场比赛来积聚一些体能吧。那这边再换人，十二号恩里克出场，替下17号卡希尔。嗯，卡希尔也是拼得很凶了。卡希尔临下场之前，应该还是在对身后的主裁判马宁在抱怨这场比赛他的执法。12号保罗恩里克，89年3月13号出生，1米81，去年的夏天入队，500万欧元的身价从土耳其特拉布宗体育加盟。上来之后恩里克就是一脚射门，上来之后就有一脚打门，这不容易啊，下半时的第一脚射门。恩里克在目前呢已经为申花队进了4个联赛的进球，上个赛季的13场出场，6个进球，2个助攻。其实他这一段呢也是受到伤病的困扰，其实他在第三轮打天津泰达的比赛就腿部受伤，缺阵了3轮，是在第7轮打杭州绿城的比赛复出，但是看来这个伤势还没有完全的痊愈，对他还是有一定的影响，今天呢也是先排在了替补席上。王晕的角球啊，第一点上港队破坏出来。海森好几轮没进球了，现在是个机会，差点儿，差点儿，刚才中间场形成了一个4打3。对，哎呦，这要是申花队连续2场比赛0-3，这个士气啊，应该说就被击沉到谷底了。对，但是他输的呢，就是最强的两支球队，排名前2位的这个上港队和恒大队。双方各有一名球员倒地。上港队是5号汪佳杰，而对方是12号恩里克。恩里克，哎呦，这是恩里克主动撞在了汪佳杰的身上。这球啊，是恩里克是往前的一个斜插，想要一个可能直线球，但是汪佳杰这球确实也看见。这个恩里克跑动路线了，有在这个线路上挡在这儿了啊！对，这球
这样比赛不得不再次的中断。我想这场比赛的净时间啊可能会创一个新低。嗯，闹不好这比赛净时间超不过五十分钟啊。确实也是，能到六十分钟就很不错了。双方的犯规太多了。对啊，把这场比赛已经是怎么说呢，已经弄得支离破碎了。没错啊。上港的球迷啊显得也是兴高采烈啊。嗯，上港的球迷啊可能还是年轻人居多，那以前上海东亚的这些老粉丝嘛都是年轻人，而申花队的球迷肯定就是上海滩看了二十几年球的老球迷。没错，历史底蕴比较的深厚。那现在呢，毕竟职业联赛才22年，大部分的球迷呢还是唯成绩论，谁的成绩好那可能就会追随哪支球队成为他的粉丝，有一定的忠诚度。但是如果两支球队，原本我支持申花队，但申花队现在联赛拿第14啊，上港队拿冠军，那估计我也得倒戈相向。会有一些球迷是这样的，是除非职业联赛历史啊像英国100多年了，对，那甭管这支球队降到丁级联赛了我也支持他。没错，但是在中国联赛现在职业化才22年这样的一个前提下，忠诚度呢还不是那么的高。下半时15分钜了，比分3-0，主场作战的上海上港队领先。今天三个进球分别是10号孔卡的直接任意球，然后是申花队4号帕帕多普洛斯的乌龙，然后呢下半时8分钟7号吴磊的得分。这场德比是打了一个火爆的上半时啊，下半时的比赛呢因为申花队少打2人也就早早失去了悬念。申花队前场的一个定位球，主杀的是20号王晕。哎呦，这球啊是想找这个苏祖，还有4号帕帕多普洛斯这个点，两个都是大高个儿。第一点还是被5号王家杰破坏出了底线，角球。原本高迪要主罚，把这个主罚的权利还是给了20号王晕。王晕在职业联赛的第一场比赛，02年的第一场上海德比，代表中远队，当时2-0战胜的申花。好，严俊凌单掌把球击出，上港队反击了。哎呦，真准啊！达维的后排插上。门将耿晓峰出击的鱼跃头球解围吊门，哎呦，耿晓峰不会这么背吧？哎呦，这差了一点啊，力量再小一点的话就得分了。上场比赛跟广州恒大就是啊，对对对，其实那个出击没有问题，是，但是被这个郑智后了个正着。嗯，这球就是一个果断出击。其实你们看，这球耿晓峰要不出击的话，达威实际单刀了。对啊，出击没问题，一个冲顶，但是这球又落在了吴磊的脚下。对，运气真是不够好。这球真的差点被对方给吊中了。那上场打恒大，除了郑智那个进球，那之前李建斌那乌龙，对门将来说也够冤的。对，这场又有一乌龙啊！对，这门将最怕的是乌龙了，本方球员来射破自己的球门。你要么说呢？不怕敌人的炮火猛烈。就怕自己对对对。这边上港队有可能还扩大优势啊。十号孔卡拿球直飞，看看吴磊回敲。现在我们看啊，这个上海绿地申花的阵线已经很扁了。没错，哎呦，机会坏了，球进了，4-0。海森打破进球荒了。其实这球根本就过不来，这就是打在了这个这个防守队员的腿上，有一个高的抛物线。对对对，才到了海森的头顶上。
基本上海森就顶了一个空门。下半时的19分钟啊，九号海森又头球破门，4-0。对，你看这球啊，达维一挑，你看，其实这球要不是这么有一个折射呀、啊，我们看在前点的这个应该是2号熊飞呀、啊，应该是能给封挡住。对，哎呦，这球啊也让红卡玩起了杂耍啊。倒地的时候把这个球还给勾起来，对，海森这球控制非常好、嗯、并没有发力，对，这球如果说发力的话很容易这球就顶高了，是轻轻的拿这么一磕、对，哦，李建斌，李建斌是坚持不住了还是被罚下了，不想离场是被罚下了、从他这个表情来看就不是被换下了，说句实在话这个情绪根本就不是一个打德比的情绪，对啊，等一会儿再看一看场上发生了什么情况。海森最近一个进球呢是2-1赢力帆的那个进球，等于是最近3轮，打进了第一个进球，总进球达到6个。哦、我们看上海绿地申花的队员已经不想踢了，发出球之后，王英直接就把球给开出了，踢出了边线。李建斌被罚下了。现在场上我们看，就除了门将，申花队就7个人，吃了一张黄牌，那是累积2张黄牌被罚下。因为刚才你本身这个对方那个进球应该是没有问题的。对啊。申花队8个人，面对对方的11个人，这个球可怎么踢呢？看看有没有李建斌这个得牌的这个慢动作的回放吧。哎，来看一下。哦，去质疑裁判。对，是指责你。你如果说是因为这个裁判，因为，哇，这又是一个小花絮。刚才又是一个场外的小花絮。哎。这就是上海德比。刚刚李建斌应该是去推搡裁判，对，你这个必须得吃牌了。于海，上海申花队在德比的历史上啊，已经整整的10年没有输球了。最近一次在德比输球是在2005年的4月。第6轮的中超，客场0-1不敌上海中邦，整整10年没有输球，今天要来场惨败。而且这一场比赛被罚的3个人还是同一个队的，就是啊，真是太少见了。不能再被罚了，再被罚的话比赛必须中断，这足球比赛的规则。7个人好像还能踢，就你少于7个就不能踢了。对，恩里克，这是要单挑啊，没人了，就1-4。对，这场球啊，其实输球是小啊，这个元气大伤是大。对，申花队换人，18号高迪下。换一下18号高迪，换上30号陶金。
今天高迪在上半场比赛内角射门还是颇具威胁的，那应该是申花队整场比赛唯一的一次射中门框的射门。看来比赛下来之后啊，申花队会对主裁判的执法进行口诛笔伐。对这场比赛，怎么说呢？可能更多的不是一些技战术层面的东西了。左路的任意球，黄云主罚，没有威胁。其他两场比赛，石家庄永昌主场2-0领先重庆绿方。杭州绿城也主场1-0领先贵州人和。哦，这球可惜啊，没有能够分过去。因为现在，上海上港只要一打反击，基本上是以多打少。对啊，必定是以多打少啊。比赛来到了70分钟，这还是上海德比第一次出现某一支球队被罚下3人这样一个局面，对，又创造了一个新的德比历史。8名球员在场上啊，除了门将只有7个人，这后面就像练习赛了。孙翔、于海，达维，那这个时候呢，上港队的球员也应该适可而止啊，不要进一步的激怒对手啊，也避免自己再出现受伤。要分个终点。其实，在平常的，又一个，5-0，海森梅开二度。下半时的26分钟，打进了个人在联赛的7球，这样呢已经追平了排名第一的阿罗伊西亚。这场比赛，申花的球迷，看看申花的球迷。对，这场比赛对于上海绿地申花来说，太伤士气了。是啊，也是太伤元气了，已经根本不设防了。这球啊，是这个熊飞啊，是打到了应该是一个中位的位置吧，但是位置并不是太好。对啊，其实刚才这个长庆啊也是在说这球你应该回收一下，因为我们看长庆身边你看海森还有那个孔卡。比分变成5-0，等15轮过后申花队主场打上港的时候会怎么样？那下半年了。上港队换上了11号吕文君，他是应该换下了6号蔡慧康，那就是把21号于海呢拉到后腰的位置，11号吕文君呢是打左前卫。上港的很多球迷应该是把手机里边这个手电筒给开开了吧。相信后面还会有进球啊，还有将近20分钟。就是啊，哎，1号耿晓峰啊，也是有点时运不济的感觉啊。2013年他代表鲁能队就表现最好的时候入选了国家队，代表国家队呢和泰国队比赛，输了个1-5，这一下伤了元气。对，那场球并不是完全是他的责任。那当然了。但是可是这在泰国队面前丢5个球，这对任何一个门将来讲，在自信心上都是一个毁灭性的一个打击啊。哎呦，这两个队员自己都撞在一起。申花队啊，辛辛苦苦在开赛之初获得3连胜这样一个心理的积淀啊，就转瞬之间啊就被击的是踪影全无了。好在下一轮呢是主场打贵州人和。
今天其实算红黄牌的话，绿地申花队应该是吃到了七黄三红。如果那一名球员是两黄变一红都统计在内的话，是七黄三红。整个下半时的比赛啊，这一段就变得有点索然无味了。可能站在申花队的立场上，都在说，十一号吕征十七分钟的一个红牌，这个手能不能稍微松一点，给一个黄牌，还是一个军事，能使得这个德比的比赛，更加平衡的进行下去。但是如果站在裁判的立场上，说前面你已经这么火爆了，这个犯规的动作我必须要给红牌，才能够弹压双方的火气。但是没有压下去。对，反而是更起来了。还是前插的吴磊越位。现在对于上港队的几个中前场的球员啊，有刷数据的绝好的机会，这海森已经是独中两元了，射手榜上追到第一了。哎，现场播报说的人数是多少？是四万六千吗？还是三万六千？埃里克森啊，真是一个老谋深算的、经验丰富、能力很强的老帅。一生之中啊，经历了无数次的大城市的德比，人家打的德比都不是小城市啊，里斯本的、罗马的、曼彻斯特的、广州的、上海的，都是超大型的城市。这种德比的比赛啊，这所受的关注度啊，所承受的压力非常大。对。现在我们看上港队啊，这个四个后卫和两个后腰也就不前压了，给对方留点面子。其实在往常的好多训练当中啊，就是现在这场面像一种训练手段，就是半场的攻防演练。嗯，哎呦，再打，哎呦，又差点了刚才。现在只要从边路一起球，中路的空当太大了，是全是空当。红卡啊！哎呀，红卡是想拿左脚转一个后脚，但这球啊，身体的姿态没有控制住。对，感觉支撑腿是滑了一下。孙祥的传中，我们再看这球，哎呦，冲顶啊！是达维的冲顶吧？啊，是吴磊的冲顶。现在得分欲望比较强烈的，像吴磊、海森、对，红卡。申花队现在挽回一丝颜面的可能性都几乎没有了，八个人怎么能攻破对方的球门呢？记得上个赛季，当时上港队做客打恒大队，屡战，而且阵容不整，输过0-5。吕文君也试试脚头，对，吕文君肯定得分的欲望也相当的强烈。现在对申花队的这些球员来讲，在场上比赛也是一种煎熬，也希望这个中场的哨音快点响起。这5-0的比分啊，这个太刺了。这场比赛能不能成为上港队啊一战定江山啊，获得上海滩龙头老大地位的意义啊，这确实很有可能拿下这场比赛，而且这么大的比分，上港队继续在积分榜上高居第一。哎呦，这下动作挺大呀、啊！
这个帕帕多普洛斯之前身上倒是没牌，这次也没给他套黄牌，这动作绝对应该给牌啊，这动作也是奔人去的，就是啊。这孔卡来主罚这个任意球，距离球门27米开外，碰到人家之后有一个折下，上海上港继续发角球，海森和队友做一个战术配合，孙翔空卡直飞，机会达维，达维打门，哎呀，这球达维第一下还是非常的冷静啊，这左脚的假射然后一扣，右脚显然没有控制好脚法，是啊，这达维来到上港之后还没有得过分呢，这是个绝好的机会，对，左脚你看一扣晃过了防守队员，很显然这个右脚啊是想转一个后脚，是，但是没有包住皮球，现在应该是申花队打了个4-3-0的阵型，他本身就七个人了，对，差不多吧，只能是通过你比如说获得什么定位球啊角球什么的能上去两三个人，对，最多上去两三个人，吕文君左边又来了，现在王长庆打的还是右后卫，科特迪瓦的外援埃弗拉准备出场，换下9号海森，埃弗拉在之前呢也曾经有过两个进球了，包括上一场和绿城的比赛呢也是替补出场打进扳平的进球，目前的比分是5-0，主场作战的上海上港队是遥遥的领先，埃弗拉呢之前是在克罗地亚的斯普利特队效力啊，250万欧元的身价加盟，在科特迪瓦呢也入选过 U17 和 U20 的这国青，这就怕换上一个又特兴奋的，对，那他还得进球，孙翔又是一个传中，选择这低平球，红卡，哎呦，哎，红卡直接选择了外脚背一抽射，对，选择了一个近角，球是打到了边网上，来看一下孙翔把球给到红卡这边，基本上已经不设防了，这一轮的中超联赛，我们看这8场比赛呢，是礼拜六是要进行4场，礼拜天要进行另外的4场。今天下午的比赛呢，辽宁鸿运在主场3-2战胜了天津泰达。晚上的3场比赛呢，现在上海上港5-0领先上海申花。另外的2场比赛7:35开球，目前应该已经都结束了。杭州绿城呢是1-0胜了贵州人和，石家庄永昌是2-0胜了重庆绿城。明天呢还有另外的4场比赛，下午的3:35北京国安队客场要面对长春亚泰。晚上7:35呢是山东鲁能对河南建业。7:45江苏舜天对广州富力。晚上8点恒大对申鑫。这球，哎呦，还有机会，再打门一个反弹，好在球没有进。
刚才也是多亏了耿晓峰出色的发挥啊，是阻挡了达维的破门。再看一下红卡，达维一停，紧接着半转身的凌空打门，这球埃弗拉没够着，然后吴磊再射是被三少淘金给打出。对，这几个外援感觉一点没给留情面，这球直接旋向了球门。可能作为国内的球员来讲啊，还有点脚下留情，几个外援啊是一点没留情面，该怎么打怎么打。这明显是准备给达维机会啊，这达维还没得过分呢。像孙翔这样的前申花的旧将肯定得脚下留情了。孔卡在射门，我们看孔卡在带球的时候啊，身边啊国内的球员距离他还是比较远的，大家可能都不想再去全力的进攻了。可是今天两位上一场比赛轮休的主力啊，32号孙翔和6号蔡慧康发挥出了相当不错的水平。像去年的上海德比，上港队主场和申花打成1-1啊，比赛最后关头呢是各得一张红牌，赛后可能双方有一个群殴，可能球迷之间啊也有冲突啊，不知道今天的比赛赛后会怎么样。重庆头球保木哥射门，作为申花的门将耿晓峰来讲，这两年这两个单场比赛丢5球啊，上海德比和国家队那场比赛真的有点时运不济。刚才是苏祖的一个背后犯规，但是呢边裁抢先是摇旗了，是17号埃弗拉越位。你看这个埃弗拉还跟主裁判在投诉，你看我这后腿。看一下慢镜，还真是了。这苏祖这一脚就蹬到对方的小腿肚子上。苏祖也是赞比亚的国脚，12年拿过非洲杯的冠军，还拿过世俱杯的亚军。好，确实越位，确实是一个越位位置回拿球。我想明天恒大队主场打申鑫的比赛，应该毫无疑问恒大队会重取3分。那等于在积分榜上还是上港队以1分的优势来领先恒大队，那下一轮恒大主场打上港，下周五晚上8点的比赛就更加的引人关注了。但是打那场比赛应该他是恒大应该是有亚冠的，对，所以他提前1天嘛。远射，哎呦，又是达维，达维啊，今天就没有得分的命吗？队友给他创造了不少次的机会，这球又是耿晓峰的飞身扑救化解了险情，非常的漂亮，动作相当舒展。这耿晓峰啊也是一位悲情式的门将，其实个人能力是不错的，而且长得也挺帅啊。对对对，可能作为一个门将还真是需要有王大雷这种张扬的气质，耿晓峰可能这方面是欠缺一些，自己的个人能力啊，这个技术特点应该说是相当扎实。全场比赛已经88分多钟了，场上比分5-0，主场作战的上海上港队领先。
上港队的五个进球除了一个乌龙以外，凯森是独中两元，吴磊和孔卡各得一分。吴磊在左边又来了，孔卡还在全力的去进攻。哎呦，是不是踢到孔卡的这个老伤口了？那打天津的比赛刚开场就被对方的郭浩给踢开一个大口子。现场球迷在喊什么呀？听得不是很清楚啊。因为上海话呢，它作为中国七大方言当中的这个吴方言的这个中心方言，它是没有文白系统的，所以说呢，它不太适合就是大家一起啊喊口号。像广东话是有文白系统的，大家一起喊口号非常响亮，但是上海话呢不太好喊。哎呦，孔卡。这球一塞，但没有队友去插。对，他这球啊，跟于海是没有配合好。嗯，他是想让于海有一个斜插，但是于海呢是站在原地要一个脚下球。于海可能多少也是，有点恻隐之心了，别再去进攻得分了。埃弗拉。吴磊、达维啊，现在可能最想得分的就是达维。这个机会，脚跟一磕，跟上孔卡的推射又打高了。刚才一系列的撞墙式的配合还是非常的精妙。对，那想必下一场恒大和上港之战将会非常的引人关注啊。而且孔卡又是面对雇主，在天河体育场来面对这些自己老球迷啊。对，当年的天体之王。对啊，又杀回到了天体。是，现在的孔卡呢已经转化为了上体之王，上海体育场之王。而且今天呢，在这场上海德比当中，也是率先敲开了对方的球门，奠定了胜局。让上港队也改写历史啊，取得了对申花队的首胜。申花队十年以来在上海德比当中啊是遭到了首败，这是不是意味着这个申花王朝就此坍塌呢？看看，因为是绿地申花还有一个主场。看看吴磊、达维这球又没停好。因为今年从今年战绩来看，上海申鑫已经想保级已经很保级很困难了。对，如果申鑫降级的话，明年就剩上港和申花这两支上海球队，德比的数量从六场立刻锐减到两场。五十两分多钟了，申花队回去之后好好的来调整心态吧。下周日晚上主场对贵州仁和，也是一个为保级拼命的球队。是恩里克把这个球踢得非常的远啊。这时候主裁判马宁呢也吹响了全场比赛结束的哨音，这样在2015年中超联赛第九轮的这场焦点对话当中啊，在这场上海德比里面，上海上港队在主场5-0大胜了上海绿地申花。这场比赛不仅上港队是攻进五球啊，绿地申花队呢是有三个人是吃到了红牌被罚下，场面也是一度。